有2样东西啊，最好别给咳嗽痰多的孩子吃。家长呢一定要牢记。第一呢是生冷寒凉的水果和冰的食物，比如西瓜、梨、马蹄、葡萄以及冷饮。过多进食寒凉的食物和冷饮会伤及脾胃，造成孩子脾胃功能的下降，使得痰液更难排出。第二呢是甜腻酸的食物，像栗子、哈密瓜、蛋糕、碳酸饮料等甜腻的食物可以生痰，而酸的食物会敛痰，让痰液难以排出，进一步加重咳嗽。除了在饮食上多加注意，可用中成药来帮助孩子祛痰止咳，比如齁枣除痰散可以除痰止咳、止吐止泻、健脾益胃。在针对小儿痰多咳嗽的同时添加了党参等滋补的中药材质补同步，孩子有痰多咳嗽、呕奶、消化不良以及呕发腹泻都可以用上。3岁以上的孩子都可以用，都记住了吗？